脏癌，七月,七月二检查出来有，才发现说，我一直以为是就是胃病了、啊。当时就是可能是消化不了，消化不下去。所谓消化不下去是胀还是痛还是闷？闷着就闷着。嗯、我闷麻。后来开始吃西药之后，开始三个半夜晚上就脚痛啊，嗯、这个这边痛痛到背面，再到前面好。那我再问你，那七月到现在闷还在吗？ 我们要提的是意事项没有的。他、啊、体力怎么样？体力一直在进步。现在来这里也应该进步更快吧。对。你观念要看，也就是我每个礼拜天直播九点到十一点，<對>所有的影片都要看，然后都可以回播。所以癌肿瘤那一篇你更应该看，然后你有时间还要看医疗与保健那一篇，因为那里我有讲饮食应该吃些什么比较。 这一篇再看完，再给你一个重病处理。这三篇最为重要。反正你现在也不去西医了，也不做检查了，是吧？不要检查了。暂时不做检查。哦，暂时。所以我发现你观念是不清楚。西医不可能找出病根的，它是从你的腹闷闷的，再找出体内是有病，另外一种病还是另外一种问题。 但那个问题跟你腹胀是没有相关的。如果说有相关，你腹部闷闷的，他检查出来是胰脏癌，现在胰脏癌还在，你应该肚子还是闷呐。但你现在越来越不闷了、啊，对不对？那就代表你的腹部的闷跟你的胰脏。 癌无关，对吧？所以他找出来的说你腹部闷，所以他帮你找出一个胰脏，他找出一个不相干的东西来，然后他又要治你的胰脏。 你之前就有癌肿，因为癌肿瘤不可能你检查的时候突然间它长出来，它一定形成很久。那你腹胀又是最近才出现的，那它又潜伏那么久，表示那很早你就应该腹闷啊，你也没有，那又更证实不是这么一回事。这这两年来就是胃口不好吃，吃口。 不好，我跟你讲，你的问题出在你的体香没有解开，真正的疾病之因西医是不可能检查出来的。那你有一个最大的问题，因为你观念不清。因为我问你，你为还要去检查？你说暂时不检查，表示你还想去知道。如果有胰脏癌，为什么还要检查？就是准备在做化疗跟手术。我不是检查要去治疗，要检查我。 癌指数也没有降低，那你这样就没有意义。为什么？因为不管癌指数高，或癌肿瘤转移，或是种种。 它唯一就是让你信服，我照出来或检查的数据来说服你做化疗，要不就手术，只有这两个另外当然还有电疗，所有的检查就是为了做这一步。如果你不做这一步，所有的检查都没意义。癌肿瘤它是属于异常形态，异常形态不外就是老，不是病哦。它跟症状我刚刚讲的，你腹胀是病没有错，但癌肿瘤不会让你腹胀。 他没有症状，那就是老啊。你身体，你可以看出你的老跟病吗？你脸皮皱是老还是病？你肚子胀是老还是病？那我告诉你，你从生下来，身体所有的变化只有两种，变老跟变病，然后慢慢在死亡。西医用仪器看到你体内的所有东西，是不是跟体表一样？不是老就是病。 如果会让你不舒服的，或是里面有破皮流血，你看得到的，你一看就知道这个是病。但头发白不会让我痒啊，也不会让我痛啊，也不会让我闷啊，也不会胀。所以头发白你就说它是癌肿瘤，它是一个异常形态，或是癌指数，它是一个异常指数。那异常指数是抽象的，会不会让你不舒服？不会，它抽象的嘛。癌肿瘤会不会让你不舒服？不一定。如果不一定。 你说有时候会让你不舒服，好，那你胀的时候来，我帮你解症，癌肿瘤还在不在？那在就代表它跟你无关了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我怎么按它都不会解症，那就代表真的癌肿瘤是疾病之因嘛。那它既然在，你能那个痛就应该二十四小时都在痛嘛，因为它一直存在让你一直不舒服嘛。但如果不是，有时候痛，有时候没有，那就代表不是它。然后我又能解症。 那就更证实，他不会让你不舒服啊但你们被西医吓死，要不然胰脏癌，其实它不会死的，但胰脏癌却是癌中之王，等于去给西医治疗恢复的几率非常非常的低。但是为什么他没办法治疗？因为他在生成，他生成他就是老，你干嘛去管他？他不会死，但是你病了。 热能不足了才会病死，那为什么胰脏癌会死那么多人？就是切啊、割啊，然后化疗啊，啊最后人奄奄一息就死了吧？是这样才死的，不是癌肿瘤让你死的。那你知道检查就是为了割根给你毒药？那为什么你回答我是暂时不去？那以后还要去？身体体内的检查不外就是脑跟病，啊病了难道你会不知道吗？我哪里不舒服？身体比仪器。 你还要敏感，他一定会告诉你。那脑他没有感觉，所以吸仪器检查出来大多是脑，因为你体表你自己分得清楚。你说哎，这个是病，这个是脑，你还会分析体内的，因为你从来没有看到。 啊！现在西医说是病，你就说病；说会死人，你就说会死；说他也不会跟你说的啊，什么他都要治，等于变成他是花以前。啊,啊，本来我们是有智慧，我们是相信我们的身体的信号结果你现在已经迷惑了，你相信仪器冷冰冰的，再也不相信身体，你根本没有什么病了、啊。在我看法，是死不了，最后会死，一定是。 没有体力才是你现在最大的问题是观念不清。然后你如果有症状来，我马上立刻解给你看。然后他如果运动的那些新陈代谢，其实癌肿瘤有时候也会消失。他如果腹部这里痛，对过来一定在背腹。哦，你看这里就就在棘手，所以这个就是他的痛点，这就是疾病之因了，比仪器还准。那你说他会瘦，会消化功能不良，那就是由这里引起啊，一开始就是这里啊。 那就是这一点痛是吧？对，这个就是他高方痛的原因。上背边起来动作比较快、嗯、起来现在比较快，是灵活了一点了，应该也会舒服一些了。嗯、那就证实我说的嘛，他癌症的现在还在，但我处理他就轻松了。所以这里的难受跟你的胰脏癌都无关系。请老师补充说明。啊、哦，这一般现在癌症的太多了。 但一旦被检查出来，都很害怕，啊，像胰脏癌，呃，治愈率又非常低，啊，西医，啊，他们，啊，也都会用尽各种办法。那问题，这个患者他本身已经放弃化疗，因为他觉得化疗他身体受不了。但是很奇怪，他既放弃化疗，又要再去做仪器检查。 啊，西医叫他要定期追踪，他也想去，那就不对了，因为检查出来不就是要化疗跟手术嘛？啊，你既然不要了，干嘛还要去检查？那个是没有意义。何况检查出来也不是疾病之因，都是果，不管是属老还是属病还是属果嘛。啊，所以患者哈、哦，常常在我看法不是死于癌肿瘤。 大部分是吓死，要不然就是哦做了很多破坏身体哦，让身体慢慢哦体力消耗，然后热能也不足，最后才导致死亡的哦，所以这个蛮可惜。所以癌肿瘤一般都是观念问题比较大，像这位患者，他顶多就是偶尔肚子痛嘛，然后以这个年龄来看，他体力还算不错哦，所以。 观念才是最重要。如果你不让患者观念清楚，一开始肚子就把它解正，他下一次还是会去西医那里再做检查。那万一又检查出来啊，甚至患者还会误会，表示那你治疗的让我癌肿瘤越来越大，甚至对你有一些不谅解都有可能。 所以，我都会跟志工讲，最好像得到癌肿瘤，你一定要跟他沟通，然后要讲清楚，啊，实在他也不相信，也不看啊，我们影片，那如果是这样，那也只能祝福他了，我们也不能勉强，啊，那也尊重他的决定。 那如果患者愿意配合，那我们积极在帮他，我相信这样才可以做到很好。好，那这個一个胰脏癌我就补充到这里。